这个叫《街灯晚餐》，也是魏兰唱的。和我的船一起沉没了。四个桶子没抓到，平台崩了，前面还刷个破绽，我丢。我虽然失去了船，但没有失去灵魂。四个桶子全浪费了。死亡的潮汐预示着我的归来。不亏。这就是我的仁慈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更多火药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An ally has been slain. I 很少忘记事情，还整个 W， 他没点燃，又没桶子，已经耗不动了。他这个药吃完，他血量又变态。人人有份。我操！一次转身。可以啊，骗不了他的 Q 啊，这剑气还是有点水平的。不行了，挡不住了。好痛苦的，但是我这线处理不完，咋办呢？放着塔下吃了吧。终究要亏线的，不如直接放塔下吃。塔是肯定卡不住的，他 TP 出来没法卡。的东西统统烧成渣。趁点线吧，这大兄弟我还是想。我值。我的评价是我丢。把他们吊在杀手码头上。这头像能是烂逼本人？你知道什么叫 PS 吗？虽然长得不快，但是你只要掌握了 PS。把残忍带给所有人。你可以不帅，但你不会，但你不能不会 PS。不要相信比尔吉沃特的鼠辈。清算就要来临了，人人有份。不太想给他回，他这不回的不会亏什么线，能打断就还可以。言语毫无意义，血肉才有分量。拨一下，最好能等点燃。属于我的一切。
脑袋里洗个澡吧。那我这大就没用了。又一个，人们背叛了我。人人有份，没出来，没出来就好了。更多火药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沾满鲜血。我去他塔下疯狂跳舞，看一下。能杀很壮，这不现在应该能清。渣子，背叛就像在伤口上撒盐一样刺人。我想，为什么我每一次说我还想你他妈就出来打我呢？我操！我刚在塔下也是，我刚说完我还想，然后。就碰到狗了，想毛想，我也是醉。有狗啊，铁子们玩不了有狗啊。但我有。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吗？烧吧！我从眼中的海水中重生。又一个。割开的喉咙早就无可再痛了。哎，我信你们个鬼，他妈的！老子不如去塔下吃个杜神，我信你们。上了他的大逼蛋。我要一路砍回比尔吉沃特。船一起沉没了，人人有份。当心炸药桶！我在火中找到了我的憎恨。克不会再来了，应该要回家去准备去下路了。我虽然失去了船，但没有失去灵魂。烧吧！把他们扔给鲨鱼，更多火药。逮住！人人有份。这个渡神溜了，他好像有踢。
我现在再说一句，我想你又不是在跳出来，我想吃就吃，我想回就回，我就想。帅，我准备想开大了。我很少忘记时间。点燃没打，点燃，我先按了点燃，他才按 W。这种点燃他挡不了。Enemy rampage。一次转身，得到的是一把匕首。不要有侥幸心理。好，见了。杀个石头人去，这把扎克很肥。又一个，把我得不到的东西统统烧毁他。上路不见喽，剑姬应该是回家做神分的，我认为他是回家做神分的，就是给一个信号好一点，就怕他去攻。把他们吊在杀手码头上。带给所有人。当心炸弹！我怎么先回来了？队友能来，我压压血量，看一下行不行。他上来我就给他套点了。妈的！不要相信迪奥给我的东西。这么简单的吗？一塔钱到手，就是钻一钻二大师都有，还有一个白金一的，我说就要来临了，给破壳者装弹，让我在你脑袋上，言语毫无意义，血肉才有分量。我要夺回属于自己。行，那怎么又点了呀？扎克掉线了。